没有音乐，还快转，噔噔噔噔。差不多3场。哇，尴尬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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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展员要清唱了，一堆人罚站，尴尬了。开始，还没，尴尬了，尴尬了。还是概念跟英语。开始了。现在小朋友很多都不会唱了。对啊。你看后边呢？接下来呢，我们也有请今天到场的贵宾。